为了让学龄前幼童了解洁牙的重要性，罗东社区卫生促进会与罗东镇内幼儿园合作，举办一系列洁牙好齿宣导活动及绘画竞赛。今日在罗东镇立幼儿园举办创意绘画竞赛的颁奖典礼，罗东镇长吴秋林也在百忙之中前来共襄盛举。罗东镇长吴秋林表示，幼儿的蛀牙问题常常让家长头疼，所以让幼儿从小养成正确刷牙习惯真的很重要。你的嘴巴的健康重不重要？你们记不记得我们今年这一学期开学的时候，政府所有帮你们准备了一个钢杯、一把牙刷，有个那个牙膏了没有？有。有没有努力的牙刷牙？有。今天呢，我们会出会的这个阿姨的叔叔们也带着这个牙刷来，要来教各位小朋友呢，怎么样子让你的牙齿是能够维持是最健康的。然后呢，你们也就能够健康快乐的成长，是做一个健康宝宝，不好？透过卫生促进会的活动办理，让刷牙的观念深植孩子心中，进而变成习惯，让孩子们有个正确健康的刷牙习惯。罗东卫生促进会理事长吴文凤说明，我们罗东社区卫生促进会为了唤醒 家长对小朋友的洁牙的重要性，所以在今年度办理了小朋友的亲子绘画活动。那我们是罗东22所那个公私立小朋友，我们都给他那个亲子绘画的读本，还有就是给他们奖励牙刷组哈。那今天就在此做颁奖哈。那很谢谢哈学校还有卫生所的指导，让我们哈社会这个小朋友，让他们落实口腔保健的重要。以上新闻由正声记者张凯婷采访报道。伤心的时候有我陪伴你，欢笑的时候与你同行，关心你的点点滴滴，正声广播电台。